纠正对摄影的错误认知，学点有用的。Hello， 这里是讲摄的杨洋。这个界面相信大家都不陌生。这个呢就是人像修图中非常重要的一个工具——液化工具。那么今天呢将会详细的为大家介绍这里面各个工具的使用方法，算是对之前呢讲液化原理和重难点的补充。主要是针对想学习液化但是不熟悉软件的同学。如果呢你对工具已经很熟悉了，那这个教程中分享的很多液化工具的快捷键也会对你液化修图的工作效率有很多帮助。在 PS 中打开照片之后调出液化滤镜的快捷键是 Command-Shift 加 X， 这样我们就调出了液化工具的快捷键。可以看到分为3个部分，分别是左边的工具栏，中间的显示图像，右边的属性栏。那其实左边的工具栏是非常简单的，虽然看着很多，但其实我们经常用到的并不多。主要调整的呢还是右边的属性工具栏。前面我们说过学习软件呢一定要有分组的意识。那左边的工具栏呢就可以分为5组，每一组里面的工具呢都是类似的。那首先呢第一个向前变形工具，这个工具呢就是按住鼠标左键就可以上下左右的去推动照片呢做变形，大家可以看到是非常明显的。那这个工具主要是要配合右边的这个画笔工具选项这个属性呢来工作的。首先呢是大小，快捷键是键盘上的左右中括号键，左边呢就是缩小，右边呢是放大。别小看这个放大和缩小，它在液化中是非常重要的。很多人呢做不好液化，就是因为呢放大和缩小没掌握好。假如呢我们要去给人物做瘦脸，我们不能把工具放这么小去做瘦脸，因为这样呢反而会把人物的脸搞得坑坑洼洼的。应该把画笔呢放大或者缩小到人物脸型合适的大小。什么意思呢？就比如人物这一边的脸型，我们不能把这个工具放大到这么大去给它做液化。一方面呢是因为会影响周围的树枝和人物的五官，另一方面呢也是因为人物的脸型呢是受头部骨骼和肌肉影响的。比如太阳穴这一块突出的部分呢就是颧骨，那这一块比较突出也是因为呢人物的骨头和发达的咬肌存在，所以液化的时候就要分开液化。也就是颧骨往上这一块呢，我们可以放大画笔整体的去液化，然后缩小去液化颧骨这一块，然后再放大去液化颧骨到咬肌这一块，然后再缩小去液化咬肌，最后可以再去液化咬肌到下巴这一块，这样呢才能做好液化。那接下来就是浓度和压力，这2个工具呢我们放一块讲。它们是什么意思呢？现在这个浓度和压力呢都是20，那我们去液化的时候发现它的幅度是非常小的，但是如果我们把它放大，我们呢轻轻一动，它的变形幅度就会非常大，这样呢就非常不利于呢我们去控制。所以给人物做液化的时候尤其是人脸液化的时候，一定要去控制浓度和压力。液化呢在之前的视频中已经讲过了，在这里呢就不再重复这一期视频呢咱们主要是讲这个工具的使用。至于这个速率它和向前变形工具没有关系，我们就不讲了。第二个呢是重建工具，什么意思呢？这个工具其实就是可以把我们做完液化的区域呢去给它还原回来。大家可以看到还是非常明显的，它呢也有这些属性可以去调整，和第一个工具都是一样的。由于很少用呢，我们就不再多说。第3个工具平滑工具，这个其实呢和第2个重建工具的作用类似假如呢我们做液化的时候做的坑坑洼洼的，可以用这个平滑工具呢去让这些液化的地方变得平滑，也是不怎么用的一个工具。好，那第2组工具呢我们先不讲，我们呢先讲第3组工具，分别是冻结蒙版和解冻蒙版。我们呢先说冻结蒙版。其实这个工具以前呢讲液化的重点和难点这一期教程的时候已经讲过了，不过介于这个工具比较重要，所以呢在这里再次强调一下。比如下巴这一块我们去瘦脸的时候很容易影响到嘴巴这一块，那我们就可以用冻结蒙版先把嘴巴这一块冻住，这样我们再去操作的时候不管你是动作幅度多大都不会影响呢被冻住的这一块。这就是冻结蒙版的作用，可以说非常简单，
但是啊却是非常实用的。当然它现在呢是红色是吧？但是在属性面板呢这边呢有一个视图选项，然后啊这有一个显示蒙版，当我们关掉的时候啊它就不显示了。这个呢大家要知道。还有就是蒙版的颜色其实呢是可以改变的，我们也可以让蒙版显示成黄色，对吧？那解冻蒙版啊就不用多说了，就是把冻住的地方呢给解冻，就是字面的意思哈。那接下来呢我们讲一下脸部工具。这个工具啊是一个非常智能的傻瓜工具，我们可以利用属性中的人脸识别液化，分别对眼睛、鼻子、嘴唇、脸部形状去调整。它其实呢就是字面意思，比如这个眼睛大小，你向右拉就可以放大眼睛，你向左拉就会缩小，而且还是等比例的。同时啊，当你把这个打开的时候，它就可以同时去调整两个眼睛的大小。当然，除了大小之外，它还可以调整眼睛的高度、宽度、斜度，甚至是两个眼睛的距离。所以我才说啊，这个工具啊是非常智能的。因为它的算法很厉害，但是呢也确实是傻瓜式操作。当然呢除了通过数值去操作，还可以直接呢通过脸上的控制工具去操作。比如我们用这个去瘦脸的时候，它的这个数值呢也是跟着变化的。那这里呢有一个注意事项需要说一下，就是很多人会发现自己的液化工具是看不到这些操作的，那是因为啊你没有把视图显示里面的这个显示面部叠加打开。我们现在取消打勾呢，就会发现这些操作工具就不见了，这一点啊大家知道就行。那这个抓手工具和缩放工具啊，我主要说一下它的快捷键。缩放工具的快捷键呢是 Z， 也就是不管在任何工具上，我们按下字母 Z， 它就会切换到放大、缩小工具。然后啊，当你按住键盘上的 Option 键的时候，它呢就会变成缩小键。但是我们一般呢不这样子去使用。那这里呢说一下放大和缩小的快捷键 ，Command 加上加号键呢就是放大 ，Command 加上减号呢就是缩小。比如现在呢我们在脸部工具这里，如果现在要去调整眼睛，我们直接按 Command 加加号，它就会放大，然后按住空格键就会变成抓手工具。那这里啊顺便也把抓手工具的快捷键呢告诉大家了，这样呢我们就可以快速调整到合适的位置，这样就可以直接去调整眼睛了。然后当不在这个脸部工具，而在其他工具的情况下，我们直接按住键盘上的 Command 键，这样呢它就会临时呢变成加号键。在按住 Command 键的同时，再按住 Option 键，它就会变成减号键。当然这都是临时的，你一松手，它就会回到原来的这个工具了。这有什么好处呢？那么假如我们用这个加号键去放大的话，放大完之后我们还需要再去切换到脸部工具，就会比较麻烦。那这里之所以这么啰嗦的去给大家强调快捷键，是因为这样就是提高修图效率的方法，也是希望大家可以直接去记住并且使用这些快捷键修图。这个呢算是这么多年工作经验的一个总结，也是呢无私的分享给大家。那以上几乎就是液化工具的重点了，也希望看到这里的小伙伴呢能够3连支持一下哦。好，那我们最后回到第二组，讲一下这些在人像修图中没那么重要的工具。第一个，顺时针旋转扭曲工具。这个工具就是可以使画面呢发生扭曲。那主要跟大家说一下这个速率，当速率比较高的时候，它这个效果呢就会比较强烈。那这个呢就是速率的作用。第二个，褶皱工具，其实它的效果就是使画面向中间缩小。第三个，膨胀工具，那这个和褶皱工具刚好相反，它可以放大画面。第四个，左推工具，这个工具怎么说呢？就真没啥用大家可以自己去试一下呢就知道了。好，那工具讲完之后呢，我们把右边一些没讲到的这个属性给大家讲完那我们先讲这个载入网格选项，这是什么意思呢？那我们先打开这个显示网格，我们把网格调大一点。那其实我们在液化的时候这些网格也是在跟着变化，所以其实载入网格呢也就是在载入你做的调整。比如呢我们先做一些调整是吧，然后我们点击存储网格就会得到一个 MSH 后缀的文件，然后我们点击载入网格，可以发现上一次液化的操作
就直接作用到了图片上了。那这个就是它的作用啊。好，然后呢，我们接着往下看啊。首先呢，看一下这个参考线。那我们可以发现啊，我们取消之后，画面并没有什么变化。其实啊是这样的，我们呀需要先新建2条参考线，然后打开液化工具，可以发现它呢才是有参考线的。然后我们点击取消，参考线啊就没了。那这个参考线啊，其实呢在极端对齐的情况下，还是有一些作用的，比如说证件照之类的，我们呢就不再多说。那这个显示图像就是你关掉之后就不显示图像了，这都是字面意思啊，咱就不再多说。那最后这个显示背景啊得说一下，我们现在随便去液化一下，大家呢是可以随时看到效果的。但是如果我们把显示图像打开，就会发现又恢复到原来的样子了。其实啊并不是恢复了，现在这个不透明度是 50%， 其实呢意思就是原来的图像显示了 50%， 然后覆盖在了修改过后的图像上面。那如果我们把这个改成0，是吧？那这个时候原来的图案虽然呢还是覆盖在了修改过之后的图案上面，但是 0% 就相当于是透明的，那我们修改过后的图案自然就显示出来了，对吧？那大家以后啊如果发现自己呢明明液化了，但是啊却没有看到变化，知道是这个原因啊就行了。最后这个画笔重建工具是什么意思呢？我们先做一个液化，然后点击重建，会出现一个数量让你选择。那我们移动一下，看看画面呢会发生什么变化。可以很明显的发现啊，这个呢是可以控制你液化的幅度的。那我们呢随便选择一个数值，大家知道是什么意思就行。那这个恢复全部就不用我多说了，就直接恢复到原来的样子了。好，那今天这个教程啊，算是对液化这个工具啊做一个全面的讲解，是对之前呢做液化原理和重难点的一个补充啊，希望对于新手学习液化有帮助。也希望看到这里的小伙伴呢能够点赞、评论、转发和投币。这里是讲师的杨洋，我们下期再见。